好了，我们首先来到了技嘉的展厅，然后他们刚刚发布的是一款 Bricks VR 这个机器啊，这是一台 VR Ready 的主机啊，就像它的名字所说的一样，它搭载的是一颗 i7-7700HQ 的处理器，加上 GTX 1060的显卡，并且使用了16G 内存，附带有两个 M.2 的固态硬盘位。由于它是一台 VR Ready 的主机，所以它有两个 Mini DP 接口以及两个 HDMI 接口啊。它的电源键设计在背面，然后它使用的是一个外置的 EC 电源啊。哎，那么这么小的一个体积，它的散热到底怎么样呢？哇，我真的是非常好奇啊。但是技嘉这边又没有提供任何的散热测试工具，不过不用担心啊，我这个偷偷带了一个 U 盘，哎，我们来测试一下 i64 的烤鸡的表现，哎。啊，插入了我们的 U 盘，然后我们来看一下 i64 的烤鸡的情况啊。因为其实我对这个机器需要这么帮助吗？尽量不要往它这边抱。好，OK。啊，刚刚非常的不幸啊，我们没有成功的测试这个散热的表现啊，那么也只能这样了。如果以后有机会的话，我们在我工作室里面现场给大家测一下这个机器。现在的话，我们就移步到另外一个位置，给大家看一个非常神奇的东西。那么我们刚刚是看过一台 VR 主机了，现在我们来到了一个非常牛逼的展台前啊，这是技嘉和 3M 合作的一款沉浸式液冷服务器集群的散热解决方案啊。这里面使用的并不是油冷，也不是水冷，而是一种挥发性的液体啊，达到50度之后，这个气体就会挥发出来，然后凝聚在这个冷凝管上，冷凝管对它进行散热之后，它又可以滴下去，重新进行一个散热的循环。那么这样一个系统是除了水冷和油冷之外的一个新的散热解决方案，对于这样的服务器集群来说。那么可以看到现在是在跑一些温度的测试，然后我这里摸起来还是有一些余温的啊，并且你可以看到 CPU 的冷头上面是有这种小小的颗粒，就像我们的水冷头里的水道是一样的。哇，这个主板，快来看，你看这个主板，你们有没有发现它是 C422WS？ 没错，它就是，可能就是 X299 主板的工作站型号 C422。首先啊，我们来看一下八条内存插槽，最显眼的是这里，你看。1、2、3、4、5、6、7，七根 PCIe， 七根 PCIe 意味着什么呢？四倍的四个 X16， 或者是一个 X16 加六 X8， 这意味着你可以做到七人一机的概念啊。那 CPU 插槽上面的保护盖呢，写的是 LGA2011-3。其实这个 CPU 插槽外面的这个壳子啊，是跟 LGA2011-3是完全相同的。另外呢，我们来看一下这块主板还有些什么。因为它是一个工作站级别的主板，后面带了 WS， 其实跟华硕的之前的 X99EWS 定位类似。那所以你可以看到这边它是支持 ECC 内存的，最大容量是 512G， 可能对大多数玩家来说真是只可远观不可亵玩的东西。不过如果你觉得这就是最屌的，那我再让你们看看什么叫做 One More Thing， 什么叫最屌。这边两块显卡，大家有认识的吗？其实我告诉你们，这两块显卡我手放这里很热的 Deep Learning 深度学习。为什么这样说？这两块是英伟达目前最屌的 Quadro 显卡，它是英伟达的 Quadro GP100。 之前我们在One屏里面说过， GP100 是目前最屌的 Quadro。 为什么呢？它是一块具有完整双精度性能的显卡，两块用的是 NVLink 而不是 SLI 技术，用的是 NVLink 来连接的，它带宽非常大。而且你们，我们可以看一下，这边你看啊，可以看到这个电容的分布是这样的。因为什么呢？这个核心 GP100 核心它是一个很宽的核心。为什么会很宽呢？是因为它的显存部分并没有采用传统的 GDDR5 或者是 GDDR5X 的显存，而是采用了一个 HBM 这种显存。这块显卡可以说是目前地球上能找到最强的，我都开始做梦了。如果是这两个显卡加上这个主板，这是怎么样的一种配置啊？你们想一想。
好的，那我们现在又看到了技嘉的另一个新法宝啊，这是刚刚发布的一款非常小巧的外接显卡，笔记本外接显卡。那么我们通常认识到的那些笔记本外接显卡，像雷蛇的战核呀，还有外星人的这个拓展坞呀、骨灰盒，它们都非常的大，但是这个就非常的小。你看它只使用了一个技嘉的 1070ITX 的显卡，并且非常棒的一点是它的电源是内建的，你可以看到这些显卡旁边就是电源，然后下面还提供了四个 USB 的拓展口，其中一个是支持 QC 3.0 的快速充电的，它走的是 Thunderbolt 3.0 雷电 3.0 的接口啊，然后可以使用在所有支持雷电 3.0 的笔记本上。相信对于一些超级本的用户，或者说桌面空间有限的用户来说，这一款外接显卡真的是非常合适的啊。除此之外呢，技嘉还为它准备了一个小包包，哎，你看可以随身携带，这个才是别的外接显卡所没有的一个优势。也就是说，现在的外接显卡通常都是傻大黑粗的，而这一款真的是非常的小巧。不过因为它非常小，所以说技嘉也做了一个妥协，就是只能使用 ITX 的这样一个显卡，并且根据技嘉的工作人员所说，好像是无法更换显卡的，那么有点可惜。那毕竟萝卜青菜各有所爱吧，要有拓展性就很难保持一个小的体积了。